在1969年，美国为了展示它掌控大自然的能力，把一名宇航员送上了月球。同年，他让尼亚加拉大瀑布断流了，封闭了半年多时间。我身后就是被称为世界奇观的尼亚加拉大瀑布。但是最近100年来，一直有一种声音说，尼亚加拉大瀑布到底是大自然奇观，还是自然与人工结合的一个奇观？今天老杨第4次来到尼亚加拉大瀑布啊，前3次我都是到加拿大，对面就是加拿大去看的，更壮观、更全面。今天我到的是纽约水牛城这边，在纽约这边看，没有加拿大那么的宽阔，那么的大，但是依然很震撼。今天我尝试用5分钟时间啊，和大家聊一聊尼亚加拉大瀑布的历史和文化。它究竟是大自然奇观，还是人工和大自然结合的？近几年啊，比较让人信服的观点，专家的观点是大自然和现代科技的伟大杰作。尼亚加拉4个字是来自于当地的印第安语，是雷神之水的意思，就是你站在很远就可以听到轰鸣声，轰轰的，非常大，所以它是雷神之水。在上万年前就有印第安人居住在这个附近。当然，我们现在看到的尼亚加拉大瀑布，可能连以前的1/10的壮观度都不够。我们能看到的只是现在流量的1/4，因为这里有一个世界上最大的水电站之一，1/4的水从上面流下来，依然壮观，依然通明，但是还有4条很大的管道藏在大瀑布的下面，100多年来一直在发电，是北美地区最大的水力发电站。在16世纪，有一个法国的传道士来到这片土地，发现了大瀑布，从此大瀑布扬名海外。后来来了很多的旅行家、探索者、探险家，包括拿破仑的兄弟，旅行结婚就到了这个尼亚加拉大瀑布。他把尼亚加拉大瀑布的壮观传到了欧洲，在欧洲引起了非常大的轰动。从此以后，欧洲上流社会就把尼亚加拉大瀑布作为蜜月旅行的一个目的地。在1814年，美国和加拿大政府两边为了争夺尼亚加拉大瀑布，还发生了非常激烈的战争。战争最后握手言和，把尼亚加拉河航线作为中间线，一分为2。大瀑布的马蹄湾归加拿大，马蹄湾这边的亚美尼坚瀑布归美国。而且两国在大瀑布的下面建了一座彩虹桥，彩虹桥上面飘扬了3面旗帜。尼亚加拉河北插的是加拿大的国旗枫叶旗，河南插的是美国的星条旗，中间插的是联合国的国旗。而且两边政府签约，互相不设一兵一卒，双方的百姓人民可以自由来往，自由的穿梭在这座彩虹桥上，成为了世界两国双边关系的一段佳话。到19世纪的中叶，因为发明了电力的普及，产生了世界的第2次工业革命。这个时候电力广泛应用，全世界都缺电，所以尼亚加拉大瀑布诞生了一个当时世界上最大的水力发电站，是由美国和加拿大两国共同开发，一度让尼亚加拉大瀑布的这个周边地区，五大湖的这个地区成为了世界的工业中心。那个时候，整个瀑布旁边全是工厂，全是很大的大工厂，因为电力的获取很方便，但是造成了非常大的污染。纽约的中央公园的设计建造者和一个著名的画家，当时这个画家画了尼亚加拉大瀑布的这个巨幅的油画以后，一度让尼亚加拉大瀑布成为了美国的象征，美国的代表。中央公园的设计者弗雷德里克·劳和这个大油画家弗雷德里克·丘奇两个人共同发起了自由尼亚加拉的活动。这次活动取得了非常大的成功，从此尼亚加拉大瀑布旁边的工厂全部搬离，还原了整个尼亚加拉大瀑布的原来的面貌。尼亚加拉大瀑布的两边也开始建造各种公园，
加拿大建造了一个尼亚加拉城，美国在它的上游这边也建造了它的水牛城。1988年向公众开放，成为了世界上著名的旅游胜地。上个世纪30年代和50年代，这里发生了2次比较大的自然灾害，上游的树木和巨石，还有这个瀑布的岩石发生了重大的坍塌。美国这边的美利坚瀑布下面堆积了大量的像房屋一样大的大石块，造成了这个瀑布变成了落差很浅的小瀑布。大量的游客从此以后不在美国这边观看瀑布，去了加拿大那边。美国政府为了改善这一局面，开始对尼亚加拉大瀑布的美利坚瀑布进行改造，也就有了1969年的尼亚加拉大瀑布断流事件。当时1969年，很多游客来到尼亚加拉大瀑布来观看瀑布的时候，看到的美利坚的瀑布就是一个非常难看的黑色的岩石暴露的，已经没有瀑布。因为尼亚加拉大瀑布不断的有岩石坍塌，很多专家表示，尼亚加拉大瀑布在不久的将来会消失不见。很多文章写到坍塌的大瀑布，即将失去的美丽的少女尼亚加拉大瀑布。几百年来，尼亚加拉大瀑布的命运可谓坎坷。从最早的第2次工业革命，建了最大的水力发电站开始，周边建了无数的工厂，对尼亚加拉大瀑布产生了很大的伤害。到后面上个世纪50年代，几次重大的地质灾害造成了整个大瀑布岩石的坍塌。美加两国想了无数种办法去给它修缮加固。到1970年，因为上游的五大湖地区是我们现在所说的锈带，是整个世界工业中心，布满了各种重工业，造成了大量的污染，污水从上游往下流，给尼亚加拉河两岸的百姓造成了重大的污染事故。当时很多小孩出生都是畸形的。据调查，从1910几年开始到1970年，几十年，上游开出了700多家重工业的、能源业的一些重污染的企业。在1960几年、70几年的时候，美国出台了史上最严厉的环保法，这一现象才得到了改善。上游的很多工厂都已经搬迁废弃，所以我们现在能看到这么美、这么干净、纯洁的尼亚加拉河和尼亚加拉大瀑布。但是我们仍然看不到尼亚加拉大瀑布有原来几百年前的那种壮观，因为下面的水电站仍然在发挥着它的作用，依然在为整个北美地区源源不断地提供着电量。尼亚加拉大瀑布100多年来一直是大自然和工业革命、工业进程的对抗中承担着它的使命。因为尼亚加拉大瀑布不断地在坍塌，虽然现在因为美加两国在共同的做了一些改善和加固的工作，但是依然改变不了它迅速往上退的这个命运。终有一天，尼亚加拉大瀑布会因为不断的坍塌而趋于平静，消失于在这个世界。这也是大自然给我们的壮丽山河该有的命运。所谓沧海桑田。这次老杨来，做了更多的功课，去看了一下这个大瀑布的历史和它曾经经历过的各种磨难，其实也是很感慨的。人类文明的高速发展、工业化的进程、科技的发展，需要不断的问大自然、为地球去索取我们需要的能源，但是大自然是无私的。这种索取和大自然馈赠之间，我们是否要思考，在源源不断的在问大自然索取的同时，是否要加以更多措施的保护？这也是我们所说的人类文明可持续发展。虽然是夏天啊，站在外面还是挺冷的，花了10几分钟录这么条视频，磕磕绊绊的，我觉得还挺不容易的。关注我，老杨带你走遍全球看世界。